哇，下来了啊，看一下啊，今天多了啊，小白鲢，哇，哎呀，3条，哇，你看这边一堆呀、哇，今天多了啊，搁浅在这边太多了，哇，你看一大堆呀、看一下这边太多了，哇哇哇哇哇哇哇，哇哇哇哇哇，太多了太多了，哎呀呀呀呀呀呀！哎呀呀，这先回去给它引撒掉啊，都是活的。看一下，活被乱跳了。哇，你看这边一大堆呀、哇！哇呀呀呀呀，出来吧！哎呀哎呀呀呀，一把一把刷，你看过瘾吧？哎呀，看一下，哇，你看这边更多，哇，刺激吧？哇哇哇！这边没有水啊，有水给它打点水。你看潮水一退，你看因为一点浪完，它就全部搁浅在这边。这边已经搁浅久了，你看都死掉了。这浪完海边要是多的话，那就多好。哎呦，这个以前是渔民愿在这边围垦的，然后就荒废掉了。哎呀，哇，你看这边就死掉了。哇，你看多吧？这一堆，哈哈哈！看一下，这边有一堆。赶紧捡，赶紧捡！这个不是捡鱼，这个是摸鱼来的，哇，刺激哦！哇，你看是不是刺激啊？哎呀哎呀，哇哇哇，哇哇哇！哇，活被乱跳的啊！随便今天可以捡个5、6斤应该有哦。哇，你看，爽不爽？看一下啊，这边你看又一条，刚刚这边有一只扎蟹在这边，有没有看到？看我过来，他就不敢撕了，直接给它拴下去。你看，又拴，别拴了，出来吧。你看这扎蟹拴沙子很厉害，这边多摆有烂，来再撕，撕吧，撕了啊，它不撕了。你看又要拴进去，很快啊。这么大的扎蟹，我怎么可能让你逃呢？给你一箭拴丢了啊！哇，你看啊，一起上，哇，看一下啊，哇，这条大啊，小白鲢啊，这条可以啊。今天抓的最大的一条，你看，小白鲢，而且还是活的啊！这个放下去它也活不了，最大的一条。哎呀，这条爽啊！要是我这些都变成这么大的，那就好几斤了。哇，看一下啊，你看这边一个海葵呀、竟然在绳子上面，有没有看到？漂亮吧？哇，这太神奇了！你看，在这绳子上面你都能活。哇，你看，出去都可以看得到啊。好吧，给你放在这边嘛啊！哇，生命力太顽强了，这应该叫做沙葵吧？哎，又来了啊，又来一条了，又来一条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哎呀，又来一条了！哇哇哇！你看这里面，哇，哎，有一条大的带鱼！哎呀，哇哇哇！哎哎哎呀，哇，这条大啊，这里可以啊！哎呀，哎，哎呀哎呀哎呀！这里可以啊！哎呀，终于逮到一条比较大一点的，你看，大带鱼啊！哎，好了好了，今天就这么多了啊，回家了，够吃了啊！好了，那今天就给大家拍到这边啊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啊，拜拜！太多了。